各位领导，今天给大家带来这个视频，就是目前我用来感觉是最好的一个线上视频的 AI 编辑工具就是说它是一个视频编辑工具，但是呢，有很多的 AI 功能，相当于我们市面上所有的 AI 功能它这边都有。但是呢，它又是在线上工作的就是无需我们下载任何 APP 帮助我们处理一些视频也好，或者说一些视频上面进行 AI 的一些功能使用也好，都可通过线上完成，很方便，不用下载任何 APP 我觉得这个工具还挺好用的，所以说给各位领导分享一下。之前我也出过一期视频就是说这个工具它主要是用来做一些什么宣传片或者说是开头结尾或者一些什么婚礼的策划的这种视频，它提供了很多种这种模板我们可以免费使用。如果各位领导有兴趣的话，可以往前翻一翻很方便使用。那么这个视频主要是跟各位领导分享一下它目前新出的这个功能全新的 AI 工具我们就一起来体验一下。我们点击这马上体验这个工具我们每个人都可以免费进行一个使用它是有一定的那个免费次数的。看到这边是免费的有一个 AI 这个配额，就相当于我们可以看到这边有什么视频生成几次每个月，包括这个图片去背景AI 翻译就是这些很多的这个都有一些免费次数就是我们可以来进行使用这个大家不用担心就是说完全收费，它是有免费次数，并且如果是各位领导注册好的账号在视频评论区下面留下你们这个注册的这个用户名就邮箱之后选择写一写对这个软件的看法我这边会抽5个名额给大家赠送这个会员和这个 AI 的这个积分送5个名额，一定要写一写这个看法送5个名额，也算是给各位领导的一个福利吧。那么接下来我们一起来看一下这个工具首先它这个功能就是比较有特色的我觉得就是这个就是说我们市面上所有的 AI 功能都有，主要就是看它的一个效果怎么样我给各位领导一起演示一下。比如说这个 AI 图片转 3D 动画我们可以点击进来看一下。这个很好理解就是说我们上传一个图像直接它就变成一个 3D 的动画方便我们做一些视频我们直接上传一个图片。看各位领导，我上传了这个图片之后呢，我们可以在这里面选择这个动漫的一个风格动画风格水平呢，还是说是什么圆圈呢，还是透视等等，这有各种各样的风格可以改变动的这个感觉那圆就是来回这打圆水平呢就是来回水平，推拉呀，还是说向左呀向右居中缩放还是什么缩放等等，包括这全部都是自定义的各位领导，包括时长都可以调就是说增加我们假如说我们有做视频的时候有一块可以需要用这个可能几秒钟或者说10几秒钟不知道怎么样搭配这个画面完全可以用这个工具直接上传一个图片，给它搞一搞这种动画的形式就直接解决了很方便。就是这个功能我觉得还是挺好用的这个是我们这所谓的图片转 3D 功能。那我们来看一下它另外一个功能，这个 AI 老照片修复，包括这 AI 照片上色，还有这种 AI 这种图片的画质提升还有扩图换脸等等，这些工具我之前视频介绍过非常多了，也不在这里跟各位领导继续分享了因为它效果呢用起来还算可以还挺不错的毕竟它是一个收费工具嘛，肯定是比那种免费的要好一些那我们来看一下它另外一个功能，就是它文字转视频功能各位领导，我们一起来看一下。我们点击这个生成视频工具呢，实际上就是很简单一个是就是说我们这个创作视频，一个就是呢生成视频，它是2个概念。第一个创作视频就是我们可以直接输入对应的文字就是说生成内容来它来帮我们匹配这种无版权的画面或者说是一些 AI 生成的画面。比如说我们输入这一个小狗在奔跑就直接让它生成。我们来看一下效果，这边就直接帮我们生成了一个小的一个，你看就是就是相当于把一段话扩展成一个文章，再把这个文章每个字来搭配这个素材。当然它这个就有点类似于什么呢？类似于之前那些什么其他的这种
就是说文章生成视频的那个工具啊，就是说找一些素材给它匹配上啊，就是这么个工具，也可以进行一个配音，包括配音这边也可以进行一个选择啊，有很多种语言的选择啊，很丰富。这个也是看大家做视频的一个需求啊，来进行一个使用这个功能。那我们看一下它的文章转视频啊，因为它这个文章转视频有一点什么好呢？就是说如果咱们是有批量生成营销视频的需求，可以直接用这个功能啊，文章转视频啊，比如说我们这边直接可以粘贴一个链接啊，它就自动帮我们生成视频。这边呢，我找到了一个新闻的链接啊，这是国外的一个新闻，咱也不知道是啥啊，我就直接把这个链接复制出来。复制之后呢，我们粘贴进来之后，它帮我们就生成了这样的一个，你看这个一个新闻，就帮我们分析内容之后，再进行一个图片对应的对应片段的一个添加啊，这样一个视频就做好了。那做好了之后呢，蓝色的就是说它选中的部分啊，就是通过语音配音的。如果假如说有一些地方它没有选，是认为它觉得这个地方可以不用进行视频的创作啊，它就不会添加到里面。那么如果我们觉得还是有需要的话，我们就再点上，它自动帮我们加进来了。如果这个素材啊觉得不合适，可以在这里点击这个替换媒体啊，可以选择一个自己觉得合适的素材啊，包括或者说是添加一个其他的这种场景也可以啊，这个都是可以自己选择，还是挺人性化。比如说这里我感觉这段话我也需要，那么我就可以点击啊让它添加进来。添加进来之后呢，看这个媒体怎么样，如果不合适呢，我们接着换，就是方便我们一个媒体的选择吧，就像素材的选择。我们知道有很多这种工具，它可能是要收费的，并且有一些素材呢，它涉及到一个版权问题。但是用这个工具呢，就全部都是无版权的啊，无版权的素材，那么我们可以很方便使用。包括这里面也可以选择一些配音啊，比如说我们这边全是英语的，那么我们可以选择英语。比如英语啊，它是有很多种啊，所以口音之类的有一些区别啊。我们可以选择加拿大呀，或者说南非呀、英国、美国都可以啊。我们比如选择美国，那这里的说话风格呢也可以进行一个选择，有很多种选择方法，还是比较方便啊。我觉得还是挺方便的，就是说这个功能。那我们如果对一些营销类的产品要做视频啊，就可以这样批量的来生产啊，很方便啊，批量生产就可以了啊。如果我们想要来进行一个编辑的时候呢，我们就可以点击这个添加到时间线啊，我们可以添加到当前的工作场景，或者说是替换全部功能。因为当前的工作场景可能是我们之前在进行的一个工作场景，它就是来添加到我们正在进行的或者说是替换掉全部啊，我们可以点击替换掉全部就可以了啊。这个时候我们就已经可以在下面进行一个编辑了啊。各位领导，我们看到它在导入一些音频、图片以及字幕啊相对应的这些素材，就是我们这些元素啊，我们都可以分段，甚至每一个的进行这个编辑啊，包括这种文字的风格之类的都可以进行一个编辑啊，并且是完全都是在线编辑啊，不用说是我们本地电脑编辑什么的。这里我们先不管它。我们如果假如说就是编辑好了之后，可以点这个输出啊，输出可以选择对应的一个视频的清晰程度啊，包括或者说是格式，也可以用这种动态图片的输出和视频，包括只输出音频都可以啊。这个都是看各位领导选择，实际上跟我们平时用的编辑软件也差不多啊，包括也有一些特效。就是说它是一个在线的一个视频编辑工具。就是说它输出的时候，我们知道如果在本地做视频导出时候，如果电脑配置不好，渲染很长时间啊。但是这个工具是完全在线的，所以说包括渲染的一些时间都是在云端进行生成的，速度还是蛮快的。那我们来看一下它的其他的这个功能。刚才我们是了解一下它 AI 这个文章转视频的功能啊，像其他的这个AI 生成视频脚本啊，文字转语音翻译器等等这些功能包括有一些是 AI 的就是使用到 AI 的这个技术，但是也有一些呢就是单纯的是视频编辑的它反正都是挺智能化的吧，相当于都是我们编辑视频常用的一些工具。
包括你看这个把视频采样到合适的这种长度啊，等等等等，就相当于分割嘛，包括转场啊、4K 编辑都可以的啊。当然啊，也可以进行一个什么呢？图片生成。各位领导，我们都知道，就是说，如果你说这个工具是一个 AI 工具，那么你必须要有一个什么图片生成的这个功能。如果没有的话，那么你不完全算是一个算是一个 AI 的工具啊。我们一起来看一下这个AI 图片生成，它这边呢是分了3个版本啊，它用的内核是 Flux 内核。好，就相当于这 Flux 的3个版本啊，这都是普通、中级和 Pro 高级啊。就这里它做了很多啊，有一些这种这种 LoRa 的这种辅助模型可以供我们选择啊。比如说，我们可以选一些照片的风格呀等等等等这些东西啊，我们都可以来进行选择。反正是相对来说比较傻瓜式操作，因为对于我们就是对于新手来讲啊，会更友好一些。当然，对于老手的话，肯定像各位领导的话来说，像这些东西自己都会弄嘛，对吧？像我这种新手呢，就很方便一看就会整。这个包括也是生成图片的时候呢，是消耗一些积分的啊。这个积分如果用没的话呢，需要在网站上面进行一个购买啊。那么今天的视频呢，也是简单的给各位领导分享到这吧，因为它这边所有的 AI 功能啊，就是还是需要我们自己亲自去体验一下、感受一下啊。像是人声分离啊等等，当然这些很多工具可能都是免费的一些功能，但是挨个去用免费的话，可能用很多工具很麻烦。但这个工具就是一站式全部打包到一起了，就很方便啊，相当于花小钱办大事啊。而且它这里的定价呢也不是特别的贵啊，我觉得。包括我们可以看到，它这边这个是9.9块一个月的话，它 AI 这个配额还是很多的啊。我们可以看到这个 AI 的各种配额还是非常多的啊。所以说，反正我觉得看各位领导的需求吧啊。反正我这边也是，你只要在视频评论区留下你注册的账号、邮箱并且说一下就是这个软件哪个功能或者比较适合你，或者说有什么哪里不足的地方写一下你的评价。那么会在评论区抽取5个领导赠送咱们的这个 AI 的积分，以及再赠送这个1个月的会员。那么这个视频就分享到这吧，希望各位领导多多留言啊，我们下个视频再见，好，拜拜。